是庄德福，这次要来分享的是蔬菜料理，这是一道香气扑鼻的家常菜，菜名叫做青椒炒肉丝，告诉你如何炒出香醇扑鼻、肉嫩软滑。影片烹煮过程里有不明了的地方，请在影片下方留言，我会尽快回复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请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准备的食材有：青椒300克、红辣椒1根、蒜末15克、猪里脊肉丝150克。青椒切细条状，好，头先切下来，再剖开。切细条状，红辣椒切丝，先去头，来旁边这边剥开。去籽，切丝，和青椒放一起，腌肉丝，猪里脊肉丝150克下来，酱油1匙。蛋液1/3颗，水2大匙，抓腌，要抓腌到酱汁全部被肉丝吸干为止。酱汁已经被肉丝吸干了哈，这个时候太白粉2匙下来，再抓匀。太白粉会甲肉汁甲酱汁吼，拢锁伫肉丝内底，安尼食起来吼，才会骨溜，佫就是。好，抓匀了以后，沙拉油1大匙下来，再抓匀，掺沙拉油吼，落鼎拄着烧吼，才袂结规圆。抓匀了以后，这样就完成了肉丝抓腌的动作。调炒酱，白胡椒粉1茶匙下来，盐1小匙，糖1匙，黑醋1匙，香油1匙，沙茶酱25克，大骨高汤60cc。搅拌均匀，开火，沙拉油1大匙下来，肉丝下来，快速拨散拨开。拍到肉丝变白就好了哦，可以了哦，起火，盛出来。再开火，不用再放油，蒜末15克下来。先爆香哈，我用大火哈，爆香了以后，青椒、辣椒下来，炒香，炒香了以后，米酒1大匙下来，
掺米酒落去炒，安尼青椒才袂有青味。好，这个时候肉汁下来，炒酱下来，快速拌炒一下。鱼我盛盘，这样就完成了香气十足的青椒炒肉丝。美味诀窍重点说明：肉丝抓腌才会软嫩多汁，青椒略炒一下，再加入沙茶炒酱，快速拌炒出迷人香气。嗯，香气十足，酱汁浓郁，焦脆肉嫩，很对味。试试这样煮，你会喜欢。我们下期再见。